核桃买回来不要直接吃，把核桃蒸一蒸，教你养生新吃法。加班熬夜又伤神，发际线还年年增高。学会这样吃，养颜又乌发，关键是无油无糖，做法还巨简单，3分钟就可以学会，简单搅一搅就能做。首先把烤箱设置在200度，预热上20分钟。很多人觉得剥核桃皮特别的费事儿，跟着小苏学会这个小技巧，真的是特别的简单。先开大火把核桃蒸上5分钟，然后倒入冷水中浸泡一下，使它快速的降温。准备一个漏网，加入300克的黑芝麻。黑芝麻在晾晒的过程中有很多的灰尘，所以我们需要给它彻底的清洗干净。黑芝麻以黑养黑的功效都深入人心，黑芝麻中含有丰富的生物素，对我们的头发则是非常的友好。黑芝麻直接炒熟吃易上火，所以我们需要把清洗干净的黑芝麻直接放入笼屉中，最少蒸上20分钟。经过冷水浸泡的核桃，通过热胀冷缩的原理，非常轻松的就可以剥去外壳，而且颗颗完整。这是100克蒸熟的核桃仁，我们需要给它直接切碎，颗粒越小越好。核桃是公认的抗衰老的食物，核桃中含有丰富的磷脂以及各种微量元素，能够提高身体的免疫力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00克清洗干净的红枣，去掉枣核。红枣更是人们平时滋补养生的佳品，其中维生素 C 的含量更是在果品中名列前茅，更是有维生素王之美称。老话常说日食3枣长生不老，可见它的好处真是非常的多。切好之后放在一边备用。黑芝麻也已经蒸好了，我们给它放在一边晾凉即可。如果你是易上火体质，则需要久蒸久晒。准备一个小碗，我们取6颗蛋清，蛋黄你可以用它来炒菜。在晾凉的黑芝麻中，我们加入准备好的核桃以及红枣碎，再往里面加入20克的玉米淀粉，主要起到酥脆的作用。提前准备好的6颗蛋清也加进来，最后再准备上60克的蜂蜜，然后把所有的食材混合均匀了，让每一颗黑芝麻上都裹满蛋液以及蜂蜜，搅拌至像这样子就可以啦。现在我们取一个一次性的杯子，然后在杯口2厘米处给它剪开。我们就是把这个杯子口作为模具，厚度像这样子就可以啦。把模具放在烤盘上，往里面加入适量的红枣、芝麻、核桃碎，尽量的要紧实一些。饼的厚度大约在3到5毫米，尽量薄一些，那样口感更好吃。这些分量我总共做了36个。现在烤箱已经预热好了，把烤盘放入烤箱中，烤箱上下火设置130度，烤上12到15分钟。哇，已经烤好了，真的是好香呀！刚刚出炉会有一点点的软，取出晾凉之后则会又脆又香。这就是我们今天做的养生小零食，黑芝麻核桃红枣脆。每天早上吃上1到2片，坚持一段时间，你就会有惊喜的发现。吃不完的可以放在密封袋中保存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哦。我们下期见。